大家好，我是米娅，现在是东八区时间2026年4月12日早间视频分享，欢迎来到本期的比特币和以太坊的行情分析。我们首先从比特币的2小时级别来看，当前的行情已经是从原本的下跌趋势逐步的过渡到阶段性的反转之后，趋势进行推进的一个阶段。但是短线呢，正运行在关键的压力区域附近，这是一个典型的强势中的博弈区间。首先从结构演变来看，价格是自从低点64900这一线止跌之后，形成了一轮清晰的低点抬高以及高点突破的上行结构，并且在反弹的过程中有效的突破了 0.382 69100以及 0.5 70400这两个关键的回撤位。而这一点是非常关键的，说明当前的行情已经不再是单纯的反弹，而是进入到趋势修复后的进攻阶段，多头重新的掌控了这里的短线的阶段性的主动权。其次，从均线的系统角度我们来看，当前 MA20、MA50 呈现出的是多头的发散排列，并且价格是持续的运行在短期均线的上方，多次回踩的过程当中都有受到支撑，并且体现出较强的趋势延续的这种特征。同时我们看到 MA100 已经是被有效收复，并且开始进行走平向上，那么这种通常就意味着中期趋势已经是在由空转多。而且我们来看一下这一条长期均线 MA200， 从原先的向下行进行发散，现在已经拐头向上。不过我们需要注意的是，当前的价格是再次逼近于 0.786， 大约是73600这一线的关键压力位，并且前高区域75900仍然是构筑成为短线的结构的一个明显的压制。近期的 K 线在这个区域附近出现了冲高回落的小实体震荡，说明上方开始出现分歧以及获利盘了结。而从节奏上来看，这里更像是一段趋势上涨之后的第一次的减速整理，而并不是直接反转。换句话来说，当前的行情并不是弱，而是强趋势当中的换手阶段。接下来我们重点是需要关注2种变化。第一种，如果说强势延续的情况下，价格在 0.786 附近震荡完了之后，通过横盘消化抛压，随后放量突破，并且站稳 0.786 这个区域，那么就有希望进一步向上去测试前高点75900，甚至是去打开新的空间。而短线回踩的过程持续受压制于 0.786， 跌破 MA20 黄色均线的情况下，可能就会去回踩 0.618， 也就是 MA50 这一根均线所在的位置71700，甚至是在回踩的过程中跌破 0.618 去回踩 0.5 MA100 均线所在的位置，完成一轮健康的回调。总的来讲的话，当前的2小时级别的核心不是判断这里的行情的涨跌，而是去看这里是趋势的当中的一个整理，还是说是趋势当中的结束。从目前的结构以及均线配合的角度来看，我认为更偏向的是趋势当中的整理，上涨的趋势还没有被破，短线不应该在压力区域附近进行了盲目追多，而是应该等待这里整理完了之后再次确认。因此当前的短线趋势是已经转多，但是位置上呢是进入到压力区域，短线偏高位博弈，而并不是一个低风险的进场区域。这个判断的核心就在于趋势现在和位置是不匹配的，现在的趋势是向上的，但是位置价格已经运行到 0.786 和前高点的共振压制区域。这种环境下继续追多的性价比在下降，而这个位置的回调风险其实是在上升的。所以呢，当前首先就是趋势确立，但是动能开始进行边际减弱。虽然整体的结构是由原先的空去转多了，突
突破了 0.5、0.618 这些关键的回撤位，并且均线是多头排列。但是呢，在接近 0.786 的时候， K 线开始出现犹豫，上影线小实体震荡 K 线出现，也就是说明多头在高位的推进效率是在开始下降，市场进入到分歧阶段。还有一点就是当前的位置是更加接近于兑现区，而并不是启动区。从波段的角度来看，自从64900上涨来到当前这个区域，已经完成了比较完整的一段推动行情。而一般来讲， 0.786 本身就是典型的多头阶段性止盈和空头适当进场的位置，这里去追涨本质上是在接对手盘的筹码。还有一点就是短线更容易先去走调整，再去决定方向。在强趋势行情当中，价格不会一般这种出现单边的上涨，而是会在关键的压力位附近通过震荡或者说是回踩去完成换手。而从当前的节奏来看，更合理的一种演化路径就是先在这个位置进行横盘或者是回踩来进行消化，再去选择是否突破 0.786， 而并不是在这个位置直接加速进行突破。所以呢，我当前的交易观点就是短线是偏向谨慎的，不追高，优先去等待回踩确认或者是突破确认之后的二次机会。具体呢可以理解为回踩参与，等到价格回踩 0.618 或者说 MA20、MA50 这些均线支撑区域，观察是否出现止跌信号，再去考虑顺势参与。还有就是突破之后的确认，等待有效放量突破 0.5、0.786 之后并且站稳，再次寻找回踩之后的一个二次跟随机会。而当前的这个位置，如果是直接追多，本质上就是在参与一段已经上涨了非常久的一段行情，正在遇到强压力的一个行情末端的博弈。也就是说，现在不是不能做多，而是不应该在这里做多。好的，以上就是有关于比特币的行情分析。在此声明一下，我的视频呢只会在油管进行发布，其他平台看到的我的视频都是搬运，一定要认准本人账号，谨防上当受骗。同时，有关于行情不定时公开策略以及盘中提示，我都会发布在电报的公开群内，感兴趣的朋友可以查看这里的链接加入。好的，我们接着看盘面。接下来我们一起看到以太坊的盘面。以太坊我们也来关注一下2小时级别结构。我们可以看到，当前从以太坊的2小时级别结构来看，行情完成了一轮比较标准的趋势反转之后的加速推动行情，但是当前运行在关键的压力区域附近之后，短线上已经是明显的进入到强趋势后的一个分歧阶段了。首先从结构上来看，价格是从低点1936止跌之后，形成了清晰的低点抬高和高点突破的这样一个多头结构，并且在上行的过程当中收复了这些关键的压力区域 0.5 的回撤位、0.382 的回撤位，以及突破了这些均线带的压制。那么这一点是非常关键的，这也就意味着行情已经是从此前的这个阶段的下跌修复转入到主动进攻的一个阶段，多头在这个周期开始进行占据主导权。其次呢，从节奏上来看，这一轮上涨它是呈现出的是明显的加速特征，斜率也是比较大的这种上行结构，代表的是资金推动是比较集中的，属于短期动能驱动型的行情。而这种加速的走势通常不会长时间的维持，一旦触及到上方的关键压力区域，现在已经来到前高点附近了，那么也就是来到这个关键压力位附近，往往就会容易出现动能的衰减以及震荡整理的这种阶段。当前的价格正好是触及到前高区域这附近，以及出现了这样的来到这一个历史的套牢盘的区域之后，出现了冲高回落的走势，
说明这里确实是存在着历史套牢盘以及短线的止盈盘的共振压力。同时呢 K 线开始出现这种上影线 K 线、小实体 K 线和这种阴线，体现出的是多空的分歧正在加剧。从位置上来看，目前的价格已经是偏离了下方的均衡区，属于典型的短线的超涨状态。那么在这种情况下，市场是更容易通过这个位置的回踩去进行完成修复结构，而并不是在这个位置直接进行单边的上攻。接下来我们重点就是去关注强势整理的一种路径，价格通过在这里高位的横盘震荡来到这里，不直接有效跌破 0.382， 而是通过时间去换空间，维持强势结构，后续仍然有再次去冲击前高的可能。第二种可能就是回踩修复完之后，一旦跌破了 0.382， 大概率就去回踩 0.5、 2133，甚至是 0.618、 2287这一个黄金分割位，来一次结构的修复行情。所以呢，当前来讲，以太坊已经不再是趋势的初期，而是运行在趋势当中的第一次的关键的分歧区。行情本身其实并不弱，但是位置是偏高了，结构偏多，但是节奏是需要修正的。短线的核心不在于判断涨跌，而在于去识别是在高位继续横盘消化，还是通过回踩去完成再平衡。好的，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感谢大家的观看，也欢迎订阅我唯一发布视频的有关账号。我们下期视频不见不散。